反映二手楼价的中原城市领先指数最新报 171.91 点，按周升 0.61%， 升幅为35周最大。中原城市大型屋苑领先指数报 173.45 点，按周升 0.53%。 中原地产研究部高级联席董事黄良星指出，本周八大楼价指数齐升是35周以来首见，即六招房策公布后再现，影季节性旺市早于新春前出现，楼价沉底已经完成并开始转势上升。他预计新春后楼价继续向升， CCL 目标为去年历史高位 188.64 点，预期2019年上半年达到。 CCL 中小型单位报 171.82 点，按周升 0.61%， 升幅26周最大。 CCL 大型单位报 172.37 点，按周升 0.59%， 升幅29周最大。四区楼价方面，新界东 CCL 马舌报 183.3 点，按周升 0.36%。 新界东楼价率先连升四周，共 3.99%。 新界西 CCL 报 155.9 点，按周升 1.1%， 升幅为四周最大。九龙 CCL 报 169.88 点，按周升 0.53%， 连升两周共 2.55%。 港岛 CCL 亦连升两周共 0.77%， 最新报 178.45 点，按周升 0.17%。 上述数据主要以参考1月28日至2月10日签临时买卖合约，即新春长假前一周及当周市况，2月27日财政预算案对香港楼市的影响，将于3月下旬的 CCL 才开始反映。